哇，不得了！下礼拜哈满档两天，要拍到凌晨三点，要熬夜嘞。哇，熬夜不好嘞，我帮你吧。哇 ，Sister you're the best 哎，不过来说说看，熬夜为什么不好？对喽。OK， 因为晚上呢是我们讲修复音乐最好的时候。OK， 所以呢熬夜的话呢，对身体呢多多少少都会造成健康呢是会影响到的。是是是是 ，OK， 哎，那像我就是那种哈熬一天累三天那种哈，那有什么急救的方法？当然最好的方法是恢复到正常的生活了，对对对，多喝水 OK 啊，那么在饮食上呢尽量是清淡的，营养要均衡，是是是，除此之外呢我们可以选择一些适合自己体质的能够修补阴液还有清虚火的一些茶饮，哎，比如说什么啊，比如我们现在前面的这个丝瓜茶，丝瓜本身呢它能够清肺热肝热还有肠胃的热，对，大家也知道我们如果熬夜的话很容易有虚火，可能容易长口疮啦，头痛啦，容易口臭大便硬啦，或者你容易觉得肠胃不舒服啦，而且你会发现熬夜很容易吃那种垃圾食物，所以肚子就不好了。那么丝瓜呢它又可以清肠胃的热，大家应该除了喝丝瓜茶以外呢要把丝瓜肉也吃了，那么它可以增加使到你排便呢更加的舒畅，我觉得很清爽，哎，对，那个丝瓜基本上喝下去就觉得说哎非常清热解毒的感觉，是那很有那个口感，对呀，其实丝瓜茶特别容易做，你就是把丝瓜就去了皮以后呢切成丁状，对，然后放水下去煮，大概就煮个10分钟到15分钟，丝瓜熟透了就可以了，就可以了，什么东西都不用加，哇，这个就是丝瓜茶了。 OK， 最简单的最简单的 OK， 那么如果说我想要再补点血啊，滋润一下我的皮肤，然后对于头发有好处，是是，我们还可以加上桑葚，丝瓜煮了20分钟之后呢，是，我们就把桑葚稍微清洗一下以后呢，是直接就把桑葚丢下去，就焖个10分钟到15分钟后呢，桑葚就变成这个样子，你变深色了。哎，不止，你可以把桑葚拿起来吃看看。哦，桑葚也可以吃吗？哎，哦，红啊！哎，桑葚本身有点甜味哦，本来就甜味啊，所以你就会觉得它是甜的，哦，知道吗？哎，我觉得很开胃。它还有补血安神，那么还有补肝肾，而且呢润肠。加桑葚就好喝了吧，更好喝，味道更好。可是呢，有一些人的肠胃比较不好，如果你脾胃比较虚寒，比如说你会觉得口淡淡的，对，那胃有点不太舒服，或者你觉得有一些痰是白色的，本来这个丝瓜茶可以去黄痰，可是你发现喝了丝瓜茶以后呢，我的痰是变成稀稀的，稀痰，而且我觉得胃胀胀不舒服，那我们就可以加什么呢？加什么？桂花，我还可以再加桂花，对。因为桂花不太适合吃吧，你可以把桂花放在茶包袋里面，对，直接把它就是丝瓜茶做完后就泡在里面。OK， 所以大家不妨喝看看。所以有这么多的变化哦。对啊，我们可以用这个来变化一下。那么丝瓜加上了桂花以后呢，有什么好处呢？第一，它会帮助你消化，它使到你胃没有这样寒，可以帮你化痰。除此之外，还有一个什么好处？可以治疗口臭。哇可以帮你使到你的消化呢会比较好一点。那这个可以常喝吗？其实丝瓜加桂花反而我觉得可以常喝哦，是可以。那么你纯粹丝瓜茶的话呢，能不能够常喝就看你肠胃的功能好不好。所以如果你喝了就有点胀胀痛就停止了，因为丝瓜茶毕竟比较寒凉。那有没有哪一些食材是熬夜过后是可以吃的？譬如说像这个大家很熟悉的白木耳，白木耳，白木耳，还有百合，还有马蹄啦，梨啦 ，OK， 鸭汤，鸭汤，哎，那个鸭是滋阴的，我们说鸭是属于滋阴汤，真的，还有一些呢，很多人有一个误会，就乌鸡，对。乌鸡其实很多人以为是热的，对，其实乌鸡是滋阴的，真的，所以反而熬夜可以喝。熬夜的话呢，你可以用沙参、玉竹、淮山啊、百合啦，去熬这个乌鸡汤，可以补充你因为熬夜引起的疲劳。了解。当然，大家一定要记得根据自己的体质啊。如果你发现你真的熬夜以后呢，真的身体很不好的话，还是找你熟悉的医师帮你调一调吧。对，这些只是一个辅助啦，对，最好还是好好的休息。是，谢谢你 ，Sister， you are the best。对，好。所以呢，我现在要去忙了。对，我要去准备这些食材了。好，那你去准备，我祝贺这边就好。是是是，我会帮你准备一份了，因为我觉得你有口臭。哦，对，好，谢谢你。OK， 好，好了，来，那医疗不设限，我们下次见，拜拜。你也可以上 Mi Watch 免费随心选看以上节目。